1955年3月21日，在四川省江油县金江油市，古生物学家勒森群首次发现3亿年前的古生物节甲类鱼化石。这种鱼被命名为勒氏江油鱼。同年，中国科学院古脊椎动物研究室的刘宪廷先生对江油鱼深入研究，并在中国古生物学报发表论文，从此揭开了中国古生代鱼类研究的新纪元。1955年，三亿年前，江油鱼发现始末踏破铁鞋无觅处。在此以前，我国从事古生代鱼类研究的人很少。1921年第一个被发现的鱼化石是属于盾皮鱼类的洞甲鱼，还是一位外国人德普拉特在云南巡店发现的。同年，另一位外国人马祝苏对此做了研究，但错将其时代定为滞留纪。发现江油鱼的勒森群1924年毕业于北京大学地质学系，1936年获得国马堡大学哲学博士学位。从20世纪20年代起，他在中国西南地区开展煤、铁、铝等矿产资源普查，为资源的合理开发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勒先生是中科院学部委员、院士、地质学家、古生物学家，中国古生物学会创始人之一。他对泥盆纪的珊瑚化石研究有独到之处。1953年，他在重庆大学地质系任教。3月21日这天，他带领学生在江油县的观雾寺附近观察泥盆系地层剖面。那天大雾凝重，细雨蒙蒙，勒森群和大伙儿沿着一条石板路从山脚往山上走。他边走边看，边敲打岩石。突然间，勒先生停在一块黑石板边，小雨把石板冲得特别干净，上面均匀分布有颗粒状的东西。凭着渊博知识、丰富野外考察经验，勒森群断定这是一块保存很好的化石。他和学生们一起把它挖下来，并在附近的地层里继续寻找，找到了许多块相似的化石，一并将其包装起来带回学校，后来将标本寄到中国科学院古脊椎动物研究室。我国的第一个节甲鱼类化石就是如此被发现的。第一个吃节甲鱼的人，中国科学院古脊椎动物研究室收到化石后，刘宪廷先生完成了对他的研究工作。1955年，他在中国古生物学报上发表文章，从此揭开了中国古生代鱼类研究的新纪元。刘宪廷先生，河北武清人，生于1921年，古生物学家。他1946年毕业于北京辅仁大学生物系，之后进入到中央地质调查所工作。1953年调到中国科学院古脊椎动物研究室从事古鱼类研究工作，从此翻开了我国古鱼类研究的新篇章。1955年发表的节甲鱼化石在我国的初次发现的文章，是新中国系统研究节甲鱼类的第一篇文章。刘宪廷也是中国研究该类化石的第一人。这篇文章的发表为后来从事该类化石的研究工作打下了良好基础。节甲鱼化石属于中古生代的盾皮鱼类，盾皮鱼类包括好几大类，
解甲鱼类是其中最大的一只，它占了盾皮鱼类70以上的属种，是在中古生代时最繁盛的一个大类群。中古生代的泥盆纪是生物群大变革大发展的时期，当时由于自然环境的急剧变化，地壳震荡频繁，大的海水进退屡屡发生，这就促使物种因适应新的生活环境而发生演化，因而泥盆纪时生物群的面貌较早古生代时大为改观，陆生植物和早期及锥动物及大地繁衍，海生生物的化石也留在了陆地上。去浏览四川江油神奇的斗船山、观雾山，当地人会指着被水切割的丹霞地貌，告诉你，很久很久以前，这里曾是海底的龙宫，是哪吒闹海的地方。据方志四川图文，绵阳晚报来源，江油人。